轩是以前从来不知道什么叫做神钱，哈，你只要看到美的东西，就希望它变成是你的。对，其实这个我以前呢，小时候大概我妈跟我说，我大概三四岁的时候，只要看到漂亮的玩具、漂亮的洋娃娃，我就一定吵着要买，然后不买就会待在那边不走，就有点像这不是肯德基那个广告，就躺在地上这样。所以小时候从小到大就喜欢的东西就一定要带回家，然后到了妈妈会给零用钱，自己要去买东西的时候呢，其实也就不知道该怎么省钱了，因为自己有钱了嘛。所以妈妈习惯就是在一个礼拜初就会先给你，哎，这个是这礼拜的零用钱，然后基本上就是当天就会快要花完这样，然后到后面就没有钱了。所以其实在那一段时间不知道什么叫做先把钱好好的分配。那到了高中的时候，因为自己很想跳舞，那大家知道跳舞请老师啊，额外学要花钱，会需要花一点费用。妈妈那时候就说，你都已经花那么多钱了，你还要给我这边额外学跳舞？那他当然希望我们多念书，不要去跳舞，所以他就完全的断绝我在跳舞这方面的金钱，所以我就自己去打工。那一样就是打工，就全部的钱就投到了这个跳舞上面嘛。那当时跳舞大家知道，跳街舞需要制装啊，然后要看起来很 fashion 啊，要买一些裤子、衣服什么的，也是一笔。所以我那一阵子是买到连坐公车的钱都没有，公车钱不是十几块钱，十几块。我那时候就是下课，然后要去打工，上了公车，结果怎么掏上我的钱呢？我一毛钱都没有，我当天的钱就是完全，应该是说当天的钱，那个礼拜的钱基本上就是空了。我没有意识到，那怎么办？我就跳车了。跳车？我结果跳机没有跳公车的。停一停，下到下一站，我发现苗头不对。然后因为当时大家知道坐公车，其实下课时间都是同学，人挤人。然后我也很不好意思跟同学说，你有十五块可以借我吗？我就只好就是下一站，然后车一打开，门一打开，我就跳下去。就我以为，因为我从后门下，司机应该没看到。对，就司机还停下车来，那个手刹车拉起来，下车说，同学你有付钱吗？这样他还下车追杀你，同学你有付钱吗？我当下呢就好糗哦，奔走，就然后全部公车上的同学都在看我那个经验。你继续往前跑哦。我就继续往前跑，我有付啦，我就这样不管了，三七二十一就跑了。那当然内心是很愧疚的，因为坐霸王车这件事情是不被允许的嘛，所以下一次我在搭公车的时候，我就多投一倍的钱进去，就有钱的时候我有多投一倍的钱进去。但是这个经验对我来说，就是它是有一点烙印在我的心中，说我以后不能再这样乱花钱，要让自己沦落到这个田地。其实不是没有钱，是我没有好好的规划我的零用钱。所以其实我因为我那个时候，没有网络不是太普及，但是我们就是看电视节目，那节目上就会有介绍说，哎，你应该怎么样去管理你的钱。我记得我那时候就学到是，用信封，比如说礼拜一信封理财法，对，这个礼拜一是多少，然后我就放多少钱进去。那个时候呢，我是规定自己一天只能花200块，然后其他的钱就拿去可能要做什么事。那200块就是基本开销，所以我就礼拜一的信封好带着出门，礼拜二、礼拜三这样，有的时候还会去二手市集啊，然后把那些衣服拿去摆摊。好歹回收一点啦，回收一点，让自己可以再去转买别的东西。什么是女儿苦情牌啊？应该是说，要希望爸爸能够支援的时候，就会打出女儿悲情牌。因为以前在播新闻的时候，有因为菜嘛，所以要播凌晨6点的这种新闻，那大概3-4点就要起床，开播的时候起床，然后要化妆。那个时候根本没有大众运输工具嘛。那我们家到电视台的路程，那个一次的计程车费大概就是600块。哇，那真的是蛮贵的，好吓人哦。对，然后基本上以间播费来说，等于是我还要透支，还要倒贴这样，所以每一次在遇到这种凌晨的班的时候，就会说，爸爸，我明天可能要付600块搭计程车。让我爸就会大概知道我暗示他什么了，这样他就会爸爸付钱，爸爸接送就省钱了。对，但当然这个部分就只有在凌晨班啦。如果说是真的是那种正常或是早班这种一定有大众运输工具的时候，我绝对会搭大众运输工具。然后在一开始刚出社会的时候，大众运输工具是因为
就是市府有推这个1280，老实说对我来说，每个月的任你做的，对。对我来说，那个真的是省超多，就是至少省了一半的车钱，但是，时间上面就会花很多的通勤费，至少一趟下来要一个半小时以上，就是因为你公车转捷运，然后又到了，对，因为尤其用时间来省钱，那你那个失恋多失恋可以省钱，这个什么意思啊？这个就是因为失恋心情不好，有时候要买东西开心一点啊。但一到失恋呢，我就不想吃。然后我就把自己关在家，然后就会变宅女，所以我一天至少可以省1000块，一个月至少呢可以省30000块。失恋可以存钱，这我也有同感，我也是这样的人。对，尤其是我又很常失恋，就不用花钱。对，就是因为你失恋，然后那一阵子刚出社会，什么都不懂，所以遇到的人很多。然后呢，在遇到我老公之前，所以就感情波折很多，所以很常失恋，所以可以。趁着失恋省一笔，这样就有发现说自己在失恋的时候，这点蛮好，正向思考。对，失恋至少有好像损失了一些感情，但是得到了金钱，好还可以省钱。你是2020年结婚哦，你跟老公的花钱方式、金钱观一样吗？类似吗？应该是108000哦。他很省，他非常省，他很省，他很省。你不是也蛮省的吗？应该说我的省是逼迫自己省嘛，那他是天然省，天然省就是他的 iPhone 6到前一阵子我才把它换掉，看不下去，用了5-6年吧，现在大家已经在用13了，他还在，我们都可以对。抱歉，我用 iPhone 7到现在。哦，真的，那就是你要 PK 吗？他是不是跟你一样，就是电池坏了换电池，然后耳机坏了换耳机？你在省钱的过程中感到非常开心，对对对。对，就是一直用到现在，我真的是受不了，说。你可不可以换一下新的手机？那还包括是他觉得身材好，衣服便宜穿，不用几件就可以把衣服衬托得很好。这个倒也是，身材好穿什么都好看。对啊。所以我们家衣柜啊，这打开有八个格子，它大概只有0.5格，其他都是我的。然后他就是衣服也买的少，然后能走路就走路，因为他腿算蛮长的。然后如果一段路程，他觉得说，走只要10分钟，可是我腿不是那么长，走要走30分钟，他就会说宁可走路。对，我每次都赶不上他，所以他宁可，比如说衣服买的少，然后呢这个走你可以走路他就走路。对，那。就是算蛮健康的一种省钱方式啦，所以它也算是我们互补啦。我觉得就是说我们在感情观跟价值、金钱价值观上面算互补。那当然就是 AA 制是一定的，但不是那么细节的 AA。对，就是结婚之后也是 AA 制，但是不是那么的细，就是说因为可能不是说你这个。45块钱你要付12.5之类的，不是，就说这一餐你请，那下一餐我请。那他当然也有影响到我一些习惯，尤其是我最近比较拮据哦，所以受老公影响，我在化妆品上面能省就省。那省到最后，我是连我的眼影碎了我都没有换。我想大家应该没有这种小，因为现在因为行程的关系，所以都要带小小的眼影。OK。他已经就碎了，还在用。对，他已经碎到就是。这样拍得到吗？我有经验，你要小心，因为这个碎了，你还是要把它弄平整啊，不然整个包包都会毁了。对，可是赔更多。到现在还好，因为就是我都用这种小小的，然后它碎掉，或者是像另外一个，刚刚那个化妆师有教我说要压那个。对，要压把它压平整。要压平，就是用酒精然后把它压平，就还可以再用。对，像这个已经见底了。对，但一定要把它压平，因为我以前都发生那种惨况哈，就是为了想说省一个几百块钱的什么小眼影啊，后来哇，整个包包都要拿去洗，很麻烦。对，好，我回去会赶快把它压平。燕玲，你怎么看啊？因为她感觉是被她老公同化，她老公比她更省。那如果跟另一半的这个金钱观不太一样的话哈，比如你很省，对方比较爱花钱，两个人要怎么样一起同心才不会伤和气？如果价值观还有消费观念差很多的话，其实会。常常会有口角哦，对，那甚至因此会分手或者是离婚之类的。然后我跟怡萱一样，因为我也很喜欢跳舞，其实呢跳舞的过程当中我有领会到一点，就是如果是双人舞的话，一定是一前一后嘛，一进一退，婚姻不可能
都是你说了算，我去宽逮急哈。所以有的时候呢，就是如果比较喜欢花钱的人，那老婆真的很省的话，那我们就想办法取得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平衡点，那这样子婚姻的路才走得下去。那比如说像我先生跟我，我蛮佩服我先生一件事情，但其他我不敢讲。我们家的车他也是开了10年，而且我们家的车是我们整栋社区最便宜的。那我们也不怕别人瞧不起我，我们所有的邻居楼上楼下右边左边都是开 B 字头的，哇，对，然后所以我们也觉得也还好啊，因为我们对名车比较没有特别的需求。所以我觉得重点是你的生活观、价值观以及是不是你需要的，因为有些他可能是做业务他非常需要好车，那我们没有常常往外跑，我们去中南部出差或回家常搭高铁，所以我们觉得也还好。对，就是两个有共识就可以了，这个可能婚前两个可以讨论一下，你们对生活的品质的期待值在哪里，聊一聊有没有办法得到一个平衡点。单身行不行有官方的 YouTube 频道哦，请大家记得搜寻东风卫视，或者是扫下面的 QR code， 同时一定要记得要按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就可以收到我们最新的节目内容，而且有很多网络独享的好影片哦。还有记得分享给你的亲朋好友吧。